家晚上好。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河南广播电视台八号演播厅 WLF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的比赛现场，欢迎现场所有热心观众朋友们的光临，同时感谢电视机前您的守候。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LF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中俄对抗赛，接下来呢是一场63公斤级的比赛，即将登场的蓝方选手啊，首次走上武林风的擂台，这位来自战斗的民族俄罗斯的小伙子，今年19岁，身高1米78。战绩是2胜1负，掌声有请来自俄罗斯的埃尔达尔。选手来自新武创新搏击俱乐部，即将登场的这位红方啊，一位坦克式打法的选手，这样的比赛往往会值得期待，很好看。这位选手今年24岁，身高1米74，战绩16胜8负，掌声有请来自中国的王山伟。场上裁判李瑞，比赛2018年2月3日，深圳罗湖体育馆，2018 WLF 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震撼开启。四冠王杨卓领衔中国勇士团队，龚艳丽、谢雷、李宁、金英、王鹏飞、郝光华，泰拳天王亚桑克莱、 K1 王者恩里克科尔、荷兰天才罗根埃尔索领衔外方战队，武林风再起，中国新力量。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河南卫视现场直播，咨询热线0755-2571-5001。重要通知：从2018年1月3日起，河南卫视《武林龙舟队》首播时间调整为每周3晚9点15。2018全新赛季，武林龙舟队隆重开战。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现在是在河南广播电视台八号演播厅为您呈现的，这是一场63公斤级的超级战，我是韩燕。我们今天的两位解说嘉宾，死神方便，大家好，我是方便。炸药杨卓，大家好，我是杨卓。以前我们介绍杨卓的时候都是说双冠王哈，炸药杨卓，但最近有网友就不同意了，网友说现在不是双冠王了，因为最近杨卓又取得了一个很好的成绩，多冠王啊。我侥幸又拿到一条金腰带，然后那个所以说网友再给我取另外一个名字。其实这不是侥幸啊，是你一直以来努力的结果哈。是。这场比赛我们介绍一下红蓝双方，红方选手是来自新武创新俱乐部的王山伟，蓝方选手来自俄罗斯的埃尔达尔。埃尔达尔呢，他是来自俄罗斯的 ACB。踢拳一个组织，其实这个 ACP 它之前是一个 MMA 的组织，但是为了发展也开辟了踢拳的战线，我们之前跟这个组织也有过合作。这个 ACB 的俄罗斯的选手实力都很强，
是的，是的，这个 ACB 这个组织呢，在俄罗斯算是最顶级的组织了。现在，他现在这个 ACB 的赛事呢，在俄罗斯这个踢拳界是含金量最高的比赛。王山伟其实在武林风的擂台上来讲，他是一个新人。方便应该给大家介绍一下王山伟，因为来自你的俱乐部，你应该对他有更多的了解。是啊，他在武林风的擂台上其实也已经有也打过几次比赛，参加过将近2年的比赛了。对，可是大家对他的印象没有那么的深刻。是啊，他还是比较年轻，第一个，第二个就是也是从这个散打系转为自由搏击。在这一条道路上，在这个规则上还需要继续的去磨合。还一直在找自己的这个属于自己的这种风格。刚才这个看到王山伟抓这个对方的拳法的漏洞，抓在后肢拳抓了两次，然后呢现在这个对方一个感觉拳法感觉也很好，也抓到王山伟的一个吃后勾拳的漏洞。对，后勾拳，对，他俩现在都是在相互抓对方的漏洞。这个埃尔达尔抓这个王山伟的后勾拳，王山伟在抓这个埃尔达尔的后肢。漂亮，这个组合很快。是啊，这个组合很突然。这个埃尔达尔在俄罗斯打过好多比赛，虽然算过新秀，但是其实这个选手他是之前是打会表现出一个很好的成绩，那这一次是打63，虽然你看他在这个身高臂展上比王山伟来讲要有一些优势的，我觉得，但是就像刚刚你讲的，在整个第一局的过程中，两个人都有漏洞，对，都有漏洞，看谁能抓住漏洞，采取更好的进攻，能抓住这个机会。第二局的比赛开始，哦，一个跳膝，这个对手身高臂长，他有些动作起的会很突然。王山伟这个扫腿很重，现在这个对手可以看出王山伟只要一扫腿他就往起跳。对方的，对，他已经怕了王山伟的扫腿，只要王山伟一做扫腿，他要么就后撤，要么就跳起来。希望王山伟以扫腿开路，再配合上组合拳的进攻。对，尤其是后直拳。对。拳法后面加上后扫腿。可能因为对方的臂展长，然后打了几次有效的进攻，王山伟有点轻易不敢出拳。现在。哦，要防止对方的勾拳呢。对方的这个左勾拳和右勾拳都是有的。王胜伟这个抱架可以看出他抱的上面抱得很紧，但是两个肘有点开，是啊，所以对方一直在勾拳，对腹的对下巴的这个防守都不是特别到位，希望他能做一个转变。是啊，上面其实可以再打一打后扫腿，不要站在原地等对方出动作再去做出反应。他现在就是一步一步在往前走，然后对方呢打得很轻松，他应该跳跃起来，对方打完就走了，跳跃起来，突然进突然退，有一点跟不上对方的节奏。这一点我们应该请教一下方老师，当年方老师打比赛就是很多对手都摸不到他，然后最好的一点就是方老师打完比赛的时候基本上没有受伤的时候。
好的一记非常重的中扫，啊，我们听到响声了。对，其实还有，好，倒计时十秒，还有，最后十秒，哇，哦，一个转身后边。第三局王占磊有没有战术的变化？下面进行的是第三局的比赛。对，是啊，对方的这个身高臂展，然后的优势，他的攻击距离是很远的，啊，尤其是不能等待对方打完动作之后走了以后，然后上来，这个时候才刚刚启动的话，就晚了，很晚了，对，就晚了。这个对手我感觉如果要是我去打的话，我感觉我要么就是压进去打连续的进攻，是，要么就是可能拉开一些距离。方老师你打的话你会怎么打这个对手呢？我觉得首先来说还是单伟今天的这个步伐稍微有点死，对对，所以通过步伐的这种调整拉开距离打突然打这个重击打突然，我觉得对，嗯，他现在就站得很死，让对手又很舒服，是啊啊，对手很舒服，就进来打完拳然后走，然后再进，让对方很舒服进来，让对方很舒服走。对啊，这个比赛就很难打。对，这个比赛他就很不，这样的话他就会输掉比赛，因为对手很舒服嘛，是啊，他击打会很流畅。好，有效的地方，好的，看王胜伟能不能抓住最后的机会连续地扫走。对，连续如果低扫造成独秒的话，这场比赛还是有希望的。连续的后扫，对方现在已经腿受伤了，连续的后扫，所以他要加强这个。是。王山伟的扫腿真的很重，现在我感觉他这个时候应该低扫、中扫配合着来。其实可以把前置拳打一打，对，然后再加后扫，换着来。要是换着来，一直后低扫，对手现在知道一直在跑，一直在提防。对方现在已经有这个防守的意识，不给你这个后扫的这个距离了。对，这个时候低扫完了晃高扫的话也会有的。刚才一看这个王山伟想踢个中扫，对方手就放下来了，对，有点感觉他的扫腿很重。好，这个时候，啊，这个时候其实对方也体能也下滑，全打得不中。对，去看王山伟能不能抓住最后的机会大胆去低扫。好的，对方因为搂抱扣了一分，这样对于王善伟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再扫，还踢，还走。哇！还踢。这个时候应该趁着对方打拳的时候去低扫，因为对方你直接低扫，对方会跑。对方一打拳，你低扫，哎，会能踢到对方的大腿。好，还有十秒。哦，哇，wow ！好，时间到。啊，其实单伟刚刚找到了这个进攻的办法方法，但是比赛时间到了，可能这个方法找的有点慢，然后坚决一点，然后可能会这场比赛就不一样的效果。对，因为王占伟的扫腿很重，这整场比赛看到没有扫，一共没有扫多少腿，但是给对方的造成了很大的杀伤。对方的后腿已经受伤。比赛结果27-29，二号裁判27-29，三号裁判27-29。
比赛结果，蓝方胜。有请武林风创始人、中国竞技武术倡导者吴立新先生为获胜方颁奖，祝贺埃尔达尔。感觉自己发挥不行，感觉平时训练一半都没有发挥出来。对手他个子比我高，然后我一打他，他就撤，刚好我的距离感，他再一撤，然后就打不到他了。就是一开始技战术没安排好，如果是一开始按照第三局这样，就踢他后腿，就踢后边腿，结局或者胜负可能会改变一下，有可能是我胜了就这样。河南卫视《功夫贺岁》，武林风起饕餮迎春。2月3日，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四冠王杨卓领衔中国新力量上演格斗盛宴。泰拳天王亚森克莱、K1 王者恩里克科尔、荷兰天才罗根埃尔索领衔万方战队，必定带给您无与伦比的震撼。2月3日21:15，深圳市罗湖体育馆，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咨询热线0755-2571-5001。要通知，从2018年1月3日起，河南卫视《武林龙舟队》首播时间调整为每周三晚9:15。2018全新赛季，武林龙舟队隆重开战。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河南广播电视台8号演播厅， WLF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中俄对抗赛。一场比赛是70公斤级的比赛，即将登场的蓝方选手啊，非常的年轻，今年只有18岁。在武林风莫斯科站的比赛当中，我们见到过他的身影。与中国勇士的对抗当中呢，也是输赢各半，一位战斗民族的新星。这位选手呢，身高是1米78，2016年俄罗�斯挑战赛的冠军，战绩呢是9胜2负1平。我们掌声有请来自俄罗斯的瓦蒂莫。Blue corner with the S, 70kg, 178cm strong arms, 187cm line, 80 years old, 2016, 决心全去决定，那位去 lose his one, sure from Russia, here he is, Vadim Kempyatov!红方选手来自新武创新搏击俱乐部，首次登上武林风的擂台，希望他能够完成一个漂亮的首秀。这位选手呢，今年22岁，身高是1米83。我们掌声有请来自中国的王超。On the steps of the edge, nothing left, no more breath to sing over the rainbow.Cloudy day, not a ray, still I say there's a way. But now here I go. For the first time since last night, I break apart and sing. Fighting out of red corner, winning at 70kg, 183cm tall, arms, 187cm line. 22 years old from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I give you Wang Chao. 场上裁判李瑞，比赛现在开始。好的，观众朋友，这是一场70公斤级的超级战，红方选手来自新武创新搏击俱乐部的王超，蓝方选手是俄罗斯的瓦蒂姆。
王超是第一次打武林风的比赛。嗯。王超的力量应该能优于这个瓦蒂姆。是，我们看这个肌肉的维度，王超稍微好一些，嗯，可能力量上稍微强一些，所以王超现在对自己的这个拳法也是有一些自信，压制对手。从比赛开始，虽然出的这个动作不多，但是他一直在压着对手，可能在寻找机会，寻找一个合适的距离，然后开始输出。上身的虚晃，前刺拳，后直，前高鞭，一个漂亮的组合。也是一种释放嘛。对，其实每个人打拳他有不同的特点，所以你看这个瓦蒂姆，杨卓也说他出拳的时候在喊，对，发出声音啊，哎，对。对，但是他这种发音的话，如果不张嘴可以，如果张嘴的话，被对手打到下巴的话，他会很难受。如果重一点，就会把这个挂钩打脱落。嗯。其实瓦蒂姆他原本是打63这个级别的。后来不知道怎么他就升到这个70这个级别，从63到70跨了好几个级别。其实他升上来以后，他的这个身高臂展其实也不是劣势。嗯，所以这可能也是他要升的一个原因吧。对，可能他不喜欢降体重吧。嗯，这个瓦蒂姆是一个99年的选手，他的年龄非常小，如果他现在升到70的话，相信未来他的力量涨上去的话，他这个发展空间会很大。对，就现在来看的话，力量好像欠缺，对，力量欠缺，被王超抓住了一个后直拳。好，双方平拳，最后的十秒钟，所以这很多运动员可能有这样一个特点，就是到比赛最后十秒钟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个想着这一局我已经试探的差不多了，然后释放一下，拼一下，然后打出一个精彩的动作，或者要第二局也是给这个裁判一个印象嘛，我觉得对印象。然后有可能在第二局、第三局的时候呢，他想着，或者在第二局来说，他之前为什么不会拼那么，到最后的拼的猛的话，就是因为可能想着马上可以休息了，恢复体能。好，第二局比赛开始。进攻速度加快了，双方都在找这个拳法的距离。转身没有距离，可以看得出，这个选手啊，他在俄罗斯的之前排名是前十位的，因为他打63公斤，这次升体重打，确实是一位天才选手。对方以前中少在控制这种
拳法的距离。法蒂莫打得很巧，他就是知道自己的力量不足，他打完了就采用不灵活的步伐去移动，然后反而这个王朝没有把对手挤到一个挤到卫生边。哦，刚才一看他这两个拳给队长有反，对方那个打击了之后，对方有反应，是对方会马上抱住他，因为那两拳确实很重。但是王朝彻底没有把他挤到一个角落里去击打。对。王朝做好防守，拳拿起来。不能放松，持续给对方这种进攻的压力。这个瓦蒂姆的步伐很灵活，然后王朝一直在跟着他的节奏走，没有彻底把他挤到角落里，慢慢换拳去打击，换拳，其实我感觉是这样的，就像你讲的，就是比赛时间马上到了，可以有休息的时间了，所以这个时候可以拼一下。其实因为选手在场台上想是这样的，三分钟他不知道时间是多少，然后呢他需要保持一个体能，因为后面还有比赛，然后呢但是到最后一局十秒钟，或者说不光最后一局，第一局第二局第三局每一局的最后，双方的拳法的防守都好，还有十秒落下来了，最后十秒，是不是再能打出来一个高潮？去看谁最后的进攻会更多一点。比赛结果，一号裁判30-27，二号裁判30-27，三号�裁判29-28。比赛结果，红方胜。有请当代青绿山水画家。郑州大河书画院院长姚建松先生为获胜方颁奖，祝贺王超，感谢瓦蒂姆，感谢颁奖嘉宾。其实这场比赛，比赛之前，我根本没有打算打三局，我想在前两局就结束这场比赛，可能是因为。有了这种过激的想法，所以说没有打出自己最佳的状态、最好的水平。我感觉还是赢在了教练在比赛之前给我制定的战术，就是一直压迫对手，不让对手有喘息机会。技战术这方面，用的还是比较不错的。对。2018年2月3日，深圳罗湖体育馆。2018 WLF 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震撼开启，四冠王杨卓领衔中国勇士团队，龚艳丽、谢雷、李宁、金英、王鹏飞、郝光华，
泰拳天王亚桑克莱 K1 王者恩里克科尔荷兰天才罗根埃尔索领衔外方战队武林风再起中国新力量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河南卫视现场直播咨询热线0755-2571-5001重要通知从2018年1月3日起河南卫视武林龙中队首播时间调整为每周三晚9:152018全新赛季武林龙中队隆重开战观众朋友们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LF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中俄对抗赛近来呢武林风与俄罗斯的搏击交流还是比较频繁的即将登场的这位蓝方选手呢就是在武林风莫斯科站的比赛当中的一位胜利者而且打法也是相当的凶狠这场65公斤级的比赛值得大家期待来我们首先掌声有请蓝方选手来自俄罗斯的罗迪尔上一场比赛来检验一下他的训练成果这位选手呢今年23岁身高1.75米战绩12胜6负2次 KO 对手我们掌声有请来自中国的刘勇Red corner with the air 65 kg 174 cm to arms 176 cm line. Corner 3 years old. 12 wins, 6 losing, 2 KO. From People Republic of China, I give you Liu. 场上裁判牛曹旺，比赛现在开始。好的，观众朋友们，现在大家看到的这是一场65公斤级的超级战，红方选手来自郑州顺远搏击俱乐部的刘勇，蓝方选手来自俄罗斯的罗迪安。两位选手的年龄都不大哈，刘勇是94年出生的，而俄罗斯的罗迪安是99年出生的一位选手，对。看来刘勇在这个泰国训练成果不错、很自信对很自信然后上来比赛就步步压境、这个刘勇是一个散打选手出身、然后呢他就是比赛的时候呢就是 KO 率比较少所以说抓感觉到自己这个缺点了去泰国训练、去加强重击、加强重击、加强特别的散打训练是没有这个吸法的所以到泰国训练想学一下这个腿法跟吸法击腹确实这个杀伤变重了罗迪安是一个很年轻的选手啊是99年的然后他现在打职业赛打了不到2年但是这个选手是一个非常努力的选手以前打那个泰拳锦标赛和这个埃尔达尔一样然后现在刚开始打职业赛但是他的胜率很高他也是算是ACB 的一位新秀了对对对好可以看出刘勇这个在泰国这个训练很有效这个低扫腿现在已经给这个罗迪安造成了杀伤罗迪安的左腿已经有反应了看刘勇能不能抓住机会把这个对方这个把这个自己这个优点再扩大是
后扫，继续低扫。这个在搏击里有一条有一种说法叫累积伤害，是可能第一下我们都专业运动员，抗击打能好一点，第一下打击是没有事的，但是就是连续的打击，三下、五下、十下、二十下，重复的伤害，积少成多。对，这个叫累积伤害啊。对，可能第一下踢的没有那么重，然后慢慢越来越重了，对方也开始以牙还牙，采取这个低扫的反击。两个人是要比拼一下谁的后继扫更重一些嘛？啊，对方示意，对手的护裆有什么问题吗？可能对手的护裆系的有点松，然后这一下有点需要加紧一下。已经叫了。时间到了，都听不到敲铃。可能双方都过于紧张了嘛？对，是，对。这个人声没有听到，两个人的眼中只有一个对手了，这个时候就忽略裁判了。站稳，然后呢要滑倒了，然后可以下来就很有动力。对抗了，我们看刚方面也有讲，看刘勇的迎面骨已经鼓起一个包，已经鼓起一个包了。其实他的右腿的迎面骨，右腿迎面骨，然后可能第一局扫得太猛，然后、就是有一句话叫做打铁还需自成硬，如果要想给对方杀伤力，那么自己要有足够的硬才行。对对。这个可能刘勇刚才扫的时候，刘勇把拳拿起来，膝盖部位，然后那个导致血管破裂，是现在里面有淤血，起了一个包。现在对方已经知道刘勇就一个扫腿战术，是啊，刘勇现在需要换战术，他现在自己可能已经感到右腿有点痛了，对，对，也不敢再去扫。现在搂抱有一些多，可能是体力出现下滑之后，都不想动了。对，就会搂抱过多。哦，现在两方的手都掉了，交叉拳互换拳，互换拳，对。看来双方的抗击打都很强，对，打到了刘勇的面部。双方的抗击打都很强，没有事，没有造成影响。刘勇挨了一拳啊！刘勇要把拳拿起来，这个时候千万不能放松，要把防守做好。对。突然的动作，给予重击。这个罗迪安的搂抱有点多。好，倒计时十秒。啊，击腹，最后十秒。可能冲的有点急，步子站的比较开。啊，没有太好的效果。转身都。好，时间到。最后还再给对方一个摔法。哇，两个人火药味十足。可能也是因为。对，是一个惯性的一个动作，练散打习惯了，接腿就摔了。接腿马上要跟个，刚好铃声停了，对方一个扫踢，然后刘勇接住腿了，就顺势就做了一个摔。
可能没有想太多。双方进入第三局，现在这个刘勇前两局的扫腿，这个战果已经很不错，但是对方已经知道他这个套路。欢迎刚落，刘勇这个扫腿把对方扫倒了。对，但刘勇还是不错的，迎面虎已经肿了一个包，但他没有放弃这个扫腿，对，他一直还在继续踢。对，其实双方在这个比赛当中紧张的时候，其实感觉不到这个身上疼痛 的、啊，对，疼痛的，对。肌腹，这时候有时候的轻微的疼痛会反而会刺激，让自己更精神。是。好，前扫，好，后扫，对，应该前底扫跟后底扫配合着去扫他的直上腿。好，好的，漂亮的迎击后直，后脚没有扫到。好，下面是顾池，顾池打脱落了，顾池打脱落了，漂亮的迎击。我们的场才迅速的制止，是啊，这是一个好的一个讯息，我觉得对于刘勇来讲，现在对方已经很难受，你看上去主动搂抱对手，他现在应该有反应，很难受，做一做拳法，看刘勇能不能抓到机会，好，又抓了一个摆拳。很好，好，又抓到一个摆拳，对，这个时候可以加又一个抓到一个摆拳，好的，飞膝，好，飞膝，啊，对方防刘勇身体已经放开了，对，越战越勇，啊，越战越勇，打出气势来了。其实比赛就是这样。两个人狭路相逢勇者胜，是，就是对方只要气势一下来，他的气焰马上就会上来。对，对方现在有一些慌，有一些慌乱，有点慌乱。对，刚才两个动作做得很齐，没有要抓住这样的一个机会，后低扫，啊，又是一记后直拳，好。漂亮的一个前摆，好的，没有抓到机会，又被对方搂抱住了，打了一个亮起，对方现在千万不要打一出，啊，搂抱，就有过多的搂抱，是，冲上去，好，时间到。很兴奋，因为这是他从泰国回来的第一场比赛，可能对自己的刘勇，坚持最后一局，拳法迎击代价低，拳法迎击价低，相信你能赢，拼起来。
踢，前踢早后踢早踢的踢的前踢你。好，这样的话，两位又打成了一个平局之后，按照我们的规则，两位加赛一局。其实这个加赛在搏击中是常有的事情，这个时候就在考验两个人的意志力跟品质。没错，最后一局，然后也是在考验谁要对胜利的渴望。这第四局看出这双方的体能根本不像第四局，拼得很猛。对。最后一局其实两个人动作做的差不多，就看谁能更主动。刚开局两个人都很猛，其实猛过了之后呢，对这个体能已经快到尽头了，这个时候就看谁能保持一个持续进攻的状态，匀速的进攻，我觉得，哎，对对，尤其是在这个第四局当中啊。倒是刘勇，我觉得现在刘勇有点累了，对，就看刘勇能不能，那刘勇要是说这个时候要么就是连续进攻，要么就像刘勇这样的话就等机会，能不能抓到有效的 KO，就是或者重击，抓到有效的 KO， 重击。刘勇不能等啊。对，如果要等的话，他有可能会输掉这个比赛。打完。投在地。哇、哦。很危险。是很危险的。百之百。百之百，走一个，闯着走，百之百。别跟他去扫。好的，开心。到。到三十，刘勇，不到一分钟了。这时刘勇又有感觉了，迎击基辅的后直。对，刘勇似乎又找到了一些进攻的办法。正蹬腿，投资拳。啊，对方现在用搂抱的战术。啊，最后10秒。好，最后刘勇获得一个基础的一个叫基付的权。10-9，二号裁判10-9，三号裁判10-9，比赛结果红方胜。The winner win。有请武林风创始人、中国竞技武术倡导者吴立新先生为获胜方颁奖，祝贺刘勇。感谢颁奖嘉宾，今天发挥的在70%，因为，我觉得我上去可能有一段时间没有比赛了，然后对擂台有点陌生感，可能一直在泰国训练嘛，回来天气的问题的确特别冷，然后。后来我打出自己的，找到自己的节奏，跟他这样的
虽然比我年轻吧，但这个俄罗斯的选手真的非常值得尊重，一直在不停地进攻我，然后到第三局的到第二局后半局，然后第三局，然后我找到自己的节奏，然后慢慢的我找到了自己的感觉。刘勇今天表现怎么样？今天刘勇是他是比较有实力的，他这个今天打的是70%，他说的没错。我们怎么说呢？都相信刘勇会越来越好。好，刘勇继续加油。谢谢，好，谢谢。那个爸爸也今天来到现场啊，有什么想对儿子说的没有？就是今天从那个老家赶过来，特地来看，刘勇，为刘勇加油。老家也来了不少人，就是儿子真的很辛苦，打了49，太辛苦了。我站在那旁边喊了，我都看着都喊哑了。我听见我爸说，我一直在咬牙坚持。儿子，我太感谢谢谢谢谢谢谢我的爸爸。600多公里的路程过来赶我看我比赛，真的，我今天一定要带给这个胜利的奖杯送给他，感谢武林风给我这一次机会，谢谢。河南卫视《功夫贺岁》，武林风起饕餮迎春。2月3日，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四冠王杨卓领衔中国新力量上演格斗盛宴。泰拳天王亚森克台、K1 王者恩里克科尔、荷兰天才罗根埃尔索领衔万方战队，必定带给您无与伦比的震撼。2月3日21:15，深圳市罗湖体育馆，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咨询热线0755-2571-5001。重要通知：从2018年1月3日起，河南卫视《武林龙中队》首播时间调整为每周三晚9:15。2018全新赛季，《武林龙中队》隆重开战。观众朋友们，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 WLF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中俄对抗赛。接下来呢，对阵双方呢都是我们中俄对抗赛武林风走进俄罗斯莫斯科的胜利者，两个胜利者碰到了一起。蓝方选手今年28岁，身高1.78米，战绩呢是9胜2负。我们掌声有请来自俄罗斯的马格莫道夫。红方选手来自明辉搏击俱乐部，今年22岁，身高1.81米。我们掌声有请来自中国的李辉。Fighting out of red corner, waiting at 75 kg, 181 cm for Armstrong, 185 cm line. 22 years old, Wong Wing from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I give you Li Wei.场上裁判马涛，比赛现在开始。
好的，观众朋友，我们现在是在河南广播电视台八号演播厅为您呈现的这场比赛是75公斤级的超级战。红方选手来自明辉搏击俱乐部的李辉，蓝方选手来自俄罗斯的马格莫多夫。刚刚两位一走上擂台哈，我们都说李辉明显的要比马格莫多夫要壮一些哈。是。这样的话，相信他的力量也会比对方足得多。嗯。走，好，然后一个切腿，切腿，但是李辉没有把对手自己倒地了，李辉还没有松手，因为对方可能没接触过这样一个动作，接我的腿，就这样。对对对。这两拳的动作幅度有点大。好，对方一个转身后蹬，但是没有蹬到有效部位。这两个人动作都是很大，充满了力量。刚才那一拳可以看到，如果要打上去的话，这个绝对会有一个很好的效果。飞膝，一个飞膝，但是这个李辉做的防守很好，防守住顶到手臂上。我们看看李辉的这个，这个后肢打上了，眼睛对下部已经肿了，可能会影响到自己的这个视力。右眼的下面，对，右眼下，右眼下有点肿。对，可以看出，虽然这个，俄罗斯选手啊，马格莫多夫很这个瘦，但是他的力量也是很足的。对。自己滑了一下。自己滑倒。好，第一局结束。经过第一局的试探，第二局双方开始加快了进攻。中国选手李辉呢，第一局这个防守有漏洞，然后被对方抓了一个后肢。嗯，可以看出他的右眼下面肿了很大。是啊。右眼现在基本上已经快，就剩一条缝了，封住了。对，在这一局当中应该把手拿高一些。对，这局可能也会赢。双方其实他们的动作都很大，嗯，就看谁能抓住一个机会，抓个迎击。动作大，这个幅度也比较大，对，力量比较足，但是命中率可能会差一些。对对对，因为幅度一大的话，对手都有防范了。是是的，
就像看着对方，就是就像假如对方这个手拉得很大的话，你能看出这个动作，能看出动作，你自己就心里会有一个防备。对，蓝方选手马格莫多夫这个体能出现了问题，领队打出一个漂亮的组合进攻，最后以一个高扫结束。好的一个后直拳，好，还有十秒。好，时间到。李辉呢找到了一个有效的进攻，好，现在看他们第三局能不能找到机会。短裤开了，这场比赛很有冲击力。很聪明的一个下蹲防守。哇，李辉已经加紧了进攻节奏，然后组合拳加后底扫阶段击，但是他进攻的时候头有点低，对方这个迎膝啊很危险。哇，接腿只能做一次进攻，他做了两次拳法，对，拉着腿不停地做。在剩余的时间不多了，对，这个时候双方的体能也出现了下滑，你不停的会有搂抱，会有搂抱的动作出现。欢迎刚落，李辉抓了一个很漂亮的正蹬的迎击，把这个蓝方马格莫多夫蹬倒在地。
比赛时间不多，看谁能抓住几个漂亮抓住个机会打出一波漂亮的进攻。好，还有十秒。这一开始双方都是很累的。比28，二号裁判29比28，三号裁判29比28，比赛结果红方胜。有请武林风创始人、中国竞技武术倡导者武立新先生为获胜方颁奖，感谢马哥和豆腐。感谢颁奖嘉宾。2018年2月3日，深圳罗湖体育馆，2018 WLF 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震撼开启。四冠王杨卓领衔中国勇士团队，龚艳丽、谢雷、李宁、金英、王鹏飞、郝光华，泰拳天王亚桑克莱、 K1 王者恩里克科尔、荷兰天才罗根埃尔索领衔外方战队，武林风再起，中国新力量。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河南卫视现场直播，咨询热线0755-2571-5001。河南卫视功夫贺岁，武林风起饕餮迎春。2月3日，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四冠王杨卓领衔中国新力量上演格斗盛宴，泰拳天王亚桑克莱、 K1 王者恩里克科尔、荷兰天才罗根埃尔索领衔外方战队，必定带给您无与伦比的震撼。2月3日21:15，深圳市罗湖体育馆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咨询热线0755-2571-5001。